Hello，又到了每周的 C 姐时间评段了。这一周最热烈的当属推特蓝鸟改成了狗狗。马斯克这个全球最大的 KOL，凭借一己之力让 Dogecoin 就是狗狗币涨幅惊艳。那狗狗的起源其实是当时两个程序员修改了冰糖橙的代码，耻笑冰糖橙而取名叫狗狗。那这只狗呢，已然成为了妹妹币的这种龙头，而且它是小额支付的龙头。这句话是有一点含金量的，老一点的 crypto 人应该懂得这个背后的逻辑。如果推特开始用 Dog 进行打赏支付的话，那是不是很丝滑的让这个 Web2 巨头融合到了 Web3？那老朋友记得之前我们提过一个浏览器叫 Brave， 这个浏览器就可以叫它是 Web3 女的浏览器了。你使用这个浏览器呢，就是除了这种丝滑般的体验，唯有像就国内那种浏览器，你用一会儿右下角就会弹一个广告出来那种糟糕的用户体验哈。还有就是它会有那个 BAT 的奖励，那 BAT 是什么？可以去查一下，是一个很老的一个 token 哈。也就是说你在使用这个浏览器的时候，你既是使用者，其实你也是受益者。其实是不是使用创造了价值，价值回归了用户，这个是符合 Web3 的定义的。那周四的时候，运营部给我安排了个主题，叫如何通过 Web3 创造更加透明的去中心化金融世界。说实话，他们给我的这个标题是很大的，有点给我挖坑的这个属性哈。如果直播1个小时去讲完的话，其实很难，也很难讲得透，因为我自问我也还没有那个本事去，就说去把那个 Web3 能讲透啊。但是每个人都在听说 Web3，价值啊，又回归如何回归到用户。刚才上面其实那个浏览器的举例就是一个很好的说明。那上面这个截图我一直保留至今，也在反复的思考，就是什么是真正的 Web3，或者说什么样的 Web3 项目能够跑出来。入行这么多年，你问我信任智能合约与否，实话目前还不敢那么的信任智能合约，不是其那个code的代码不好，而是这个漏洞以及 bug 呀，它还在早期阶段，就更多时候我是拿小资金去体验产品，去感受这个产品。如果有时间的时候，还会去拿笔去算一下该是费啥的。也就是说，有吃饭吃七分饱一个道理嘛，就体验以及参与的这个过程比庐山真面目其实它更让人愉悦。这个过程其实也是陪伴行业成长的一个过程。不二法则就这个梗呢，有时候看到就是会经常有时候看到某某跨年桥被攻击了，然后某某的 Web3 钱包又被黑客盗币了。但凡置身于网络世界的东西都有可能被盗的可能。任何事情其实它是一个成本与收益法则。如果说盗的成本很高那法律风险很高，收益又很低，那就没有人去攻击这个桥或者这个钱包了。那我一直比较坚信，就是越简单的东西它越容易复制，越就容易达成共识。其实大饼就是很好的例子它的代码也不过就反正就几很短的代码就是说我至今其实没有搞懂，就是为啥很多人拿大饼来说事，就是想在大饼上去做生态，不是蹭热点，就是对行业的理解不够深。当然也可能是我肤浅了，大饼它其实本身要解决就是信任问题，它信任的本质是共识，就是某种货币形态了。搞生态，那你就去以太坊，在那个地方你可以去做 Web3 也好 ，DEX DeFi Swap 模块化跨年桥 NFT 都可以，它都是 Web3 世界的花花草草。但是这些花花草草最终可能会创造的商业价值是服务于全世界，而且改变这个世界，重塑了这个世界结构的。然后扯得有点远了就随便写的有点飘了。就是说回我们的这个基础设施的老本行就3月整个 crypto 行业的融资总额是达到了7.69亿美金，环比上个月是下降了19%其中那个基础设施 DeFi 游戏是融资排名前3的这3个板块，在去年的融资当中也占的比例基本上也是前3。其实我们应该跟随着资金的这种汇演去乘风破浪。当然也有好几个客人就问到Faircoin 最近的疯赚的 gas 怎么这么高？其实有一个小小的规律，就是每次主网升级以后，大概小1个月就大概20来天左右 gas 是居高不下的。从这2天看 gas 它已经有那种回落的这种趋势了。不过3月14号的虚拟机上线以后，生态的项目目前跑的不是太多，但是链上的活跃度是增加了，gas 的比以前高的这种是正常的情况，也有可能会成为一种常态目前是官方的跨年桥的基础设施呢也待完善，等到各个大型的交易平台开放虚拟机公链资产的这种冲提就方便了用户的进来，那么那个时候项目也就活跃了。其实一切都在向好的方向发展以终为始的。如果它终点没有错，那车的方向没有错的话，那陪伴其实就是最真情的告白了。来人间一趟一定要看看太阳。其实来 crypto 这个行业一趟，一定要感受到一个
完整的这种行业周期，就你要等到资金追人的那种感觉就对了。好了，本期的视频就分享这么多，具体的一些商务合作呀，集群封装啊，行业的一些细分板块的资讯，那关注我们视频号去联系我们家的官方工作人员，谢谢大家。